我家在阿克陶县，我从小就是在农村长大的。毕业了以后呢，就来到了招聘工作，上班已经1年多了。主要做的是保险推销业务和业务解答。虽然离家远了点，但是我很喜欢这里的生活。平时自己一个人的时候，去喝喝咖啡，然后就叫上几个好朋友去跳跳舞。现在经常给爸爸妈妈从网上买一些礼物寄给他们。在这个地方我也遇到了那个关心爱护我的他知道做客服经常会遇到一些脾气不好的人，然后他就会经常给我买一些小礼物来哄我开心。我现在的愿望就是好好的工作，攒钱买一个属于自己的小窝，把爸爸妈妈也接到这边来，好好的照顾他们。